别再乱喝止咳糖浆了，你以为是小毛病的咳嗽，可能正在悄悄拖垮你的肺。多少人把咳嗽当小事，硬压着不根治，最后从普通咳嗽拖成肺炎、支气管炎，甚至诱发更严重的肺病。今天我必须把这个藏在咳嗽背后的致命真相彻底讲清楚。你是不是也这样，一咳嗽就买甜甜的止咳糖浆，喝下去好像不咳了，可没过几天就卷土重来，甚至咳得更厉害、更持久？这不是咳嗽顽固，而是你从一开始就用错了方法。你不是在治病，是在给身体埋雷。不少西医不懂这个道理，看到咳嗽就想强行止住，用镇咳药压制身体的反应。大家一定要记住，咳嗽本身不是病，它是身体发出的求救信号，是肺在自救。肺就像我们身体里的清洁工，当他发现体内有不干净的东西，可能是外来的寒气、热气，也可能是身体自己产生的痰湿，就会通过咳嗽这个动作，想把这些垃圾排出去。你硬要把咳嗽压下去，就好比家里进了贼，你不赶紧抓贼，反而把拼命报警的警报器关掉。大家想想，这是不是很不明智？贼还在你家里，只是你听不到警报声了而已，他只会继续搞破坏。等到你身体的正气越来越弱，这些病邪就会由表及里，从小毛病拖成大病。这就是为什么很多人感冒咳嗽吃了一堆西药，最后咳了1个多月都好不了，甚至拖成了肺炎、支气管炎。中医的智慧恰恰在于因势利导，我们要帮助身体，而不是对抗身体。既然肺想把垃圾排出去，我们就帮他一把，让它排得更顺畅、更干净。怎么帮？这就涉及到中医的辨证论治了。咳嗽分很多种，寒咳、热咳、燥咳、痰湿咳，不能用一个方子治所有咳嗽，那是头痛医头，脚痛医脚，不是正经的经方思路。不过话说回来，经方治大病、重病效果好，但对于刚出现的轻微咳嗽，我们厨房里的一些食材，老祖宗传下来的食疗小方法，效果也非常显著。今天我就教大家一个简单又好用的食疗妙方，主角就是大家都熟悉的罗汉果。被称为神仙果的它，真正的功效很多人都没搞懂。很多人都喝过罗汉果水，甜甜的润喉，可你们知道它为什么叫神仙果吗？关键在于它的性味、性凉、味甘，这4个字是它所有功效的根源。先说说甘，甘味能补、能缓、能润，所以喝了罗汉果水，喉咙会立马觉得舒服滋润，干痒的感觉能缓解，还能缓和那种急迫想咳嗽的冲动。再说说凉，凉性能清热，这就决定了罗汉果最擅长对付的是热性咳嗽。什么是热性咳嗽？简单说，咳出来的痰是黄色的、浓稠的，喉咙痛、口干舌燥，甚至有点发烧，大便也比较干结。这种情况就是肺里有火气。罗汉果的凉性就像一杯凉茶，能把肺里的火气浇灭掉。所以罗汉果的核心功效很明确，清肺热、润肺燥、利咽喉、化痰止咳。大家要注意，它不是像西药那样强行镇咳，而是从根源解决问题，清肺热，断了热咳的源头，润肺燥，让干燥的肺得到滋润，干痒感自然减轻，化痰，能把浓稠的黄痰变得稀薄，更容易咳出来。记住，我们的目标是把痰排出来，不是憋回去。利咽喉，喉咙是肺的门户，肺里有热，喉咙就会肿痛，肺热清了，喉咙自然清爽。除此之外，罗汉果还有个很关键的作用，润肠通便。中医讲肺与大肠相表里，意思是肺和大肠是一对亲密的兄弟，关系特别密切。肺气要往下走，才能帮助大肠正常蠕动，让大便顺利排出来。反过来，如果大肠堵了、便秘了，浊气排不出去，就会往上熏蒸，影响肺气下降，加重咳嗽。
所以很多时候治疗咳嗽要先通大便，大便一通，肺气一降，咳嗽马上就好转大半。罗汉果正好能兼顾上下，既能清肺热，又能润肠通便，这就是它的厉害之处。如果只是喉咙轻微不舒服、干痒、有点热气、咳少量黄痰，单独泡一个罗汉果喝就管用，把它敲碎，用开水冲泡，焖10分钟当茶喝，一天下来喉咙就舒服多了。但如果咳嗽加重了，痰也变多了，光靠一个罗汉果力量就有点单薄了，这时候就需要给他找个帮手，也就是今天要重点讲的罗汉果一物组合。中医的灵魂是辨证论治，同样是罗汉果，搭配不同的食材，侧重点就不一样，能更精准地对付病邪。我今天不教复杂的，就选厨房里、药店里容易找到还特别安全的几样东西，大家记好就行。第一种组合，罗汉果陈皮，专门针对痰多，尤其是黄黏痰。如果你的咳嗽有这些特点，痰特别多，咳出来是黄色的，黏黏糊糊的，喉咙里总觉得有东西堵着，咳不净，胸口还发闷，舌苔是黄腻的，这在中医里叫痰热蕴肺，就是湿气和热气混在一起，变成了又黏又热的痰，堵在肺里。这种情况光用罗汉果清热不够，必须加强化痰的力量。谁是化痰高手？就是陈皮。陈皮就是橘子皮放久了制成的，年头越久效果越好。它性温，味辛苦，核心作用是理气燥湿化痰。中医说气行则水行，身体里的气机顺畅了，津液运行就正常了，不会积在一处变成痰。陈皮能疏通堵住的气机，还能靠它的芳香之气把身体里多余的湿气烤干。痰是湿气变的，湿气没了，痰自然就少了。你看罗汉果性凉，负责清掉肺里的热气，解决痰的热；陈皮性温，负责燥湿化痰，解决痰的黏。两者搭配就像一个清洁小队，一个用冷水冲掉火气，一个用刷子刷掉粘在肺里的污垢，配合的天衣无缝。用法很简单，取一个罗汉果，用手捏碎，连皮带瓤放进壶里，再取一片约5克的陈皮，稍微冲洗一下也放进去，用刚烧开的水冲泡，盖盖焖15分钟，或者放进锅里加3碗水煮开后转小火煮10分钟，效果更好。喝下去会明显觉得喉咙里的黏腻感减轻了，胸口不闷了，痰也更容易咳出来。坚持喝1-2天，黄痰会慢慢变成白痰，再慢慢变少，最后就清干净了。这就是把肺里的痰热垃圾彻底排出去了。第二种组合，罗汉果生姜，针对外感风热、喉咙痒痛。如果你的咳嗽是感冒初期开始的，伴随着喉咙又痛又痒，总想咳，有点怕风、头痛，身体发热，咳出来的痰是黄色的，但不算浓，舌尖发红，这多半是风热之邪入侵了风邪和热邪这2个坏蛋，一起侵犯了肺。罗汉果能清热，但对付风邪的力量不够。风邪的特点是善行宿便，跑来跑去，所以你会觉得喉咙一阵一阵痒，忍不住想咳。这时候要把风邪赶出去，厨房里最管用的就是生姜。可能有人会问，刘医师，这是热咳，生姜是温的，用了不是火上浇油吗？问得好，关键在于怎么用，用多少。我们用的是生姜，不是干姜。生姜性温，能辛温解表，它的温是温和的，辛味能发散，能把停在身体表层的风邪散出去。它就像开门一样，把门打开，让肺里的热气和外来的风邪通过皮肤这个最大的排泄器官，跟着一点点汗透发出去。所以罗汉果凉，生姜温，一个对内清理肺热，一个对外驱散风邪，双管齐下。而且生姜的辛温还能中和一下罗汉果的寒凉，不至于让身体太寒。这就是中药配伍的巧妙之处，相得益彰。
用法：一个罗汉果捏碎，加35片带皮生姜。生姜皮是凉性的，能平衡姜肉的温性，感冒时带皮用最好。一起放进锅里，加水煮1015分钟。煮好后趁热喝，喝下去会觉得身体微微发热，甚至鼻尖冒点汗，这就是正气在工作，把病邪往外推了。喉咙的痒痛感会很快缓解，因为风邪散了，痒的根源就没了。这个组合对感冒初期的风热咳嗽效果立竿见影。第三种组合，罗汉果杏仁，针对肺燥干咳、无痰或少痰。还有一种咳嗽特别折磨人，干咳。喉咙干得像要冒烟，一点痰都没有，或者只有一点点黏痰，难咳出来。咳的时候是空空空的声音，白天咳，晚上也咳，喝再多水都不解渴，嘴唇、鼻子、皮肤都觉得干。这种情况秋天特别常见，长期待在空调房里的人也容易出现。中医叫燥邪伤肺或肺阴亏虚。这种时候肺里不是有火有痰，而是缺水了。肺就像一块干涸的海绵，失去了滋润，宣发和速降功能失常，肺气只能往上冲，就形成了干咳。这时候光用罗汉果清热润燥不够，需要一个能强力补水还能降气的帮手——杏仁儿。这里说的杏仁儿不是当零食吃的大杏仁，是药店里卖的南杏仁和北杏仁。南杏仁也叫甜杏仁，个头大，味微甜，主要作用是润肺润肠，补水效果好。北杏仁叫苦杏仁，个头小，味微苦，主要作用是降气、止咳、平喘，力量比南杏仁强，但有点微毒，一次不能用太多，还必须煮熟了吃。家庭食疗的话，我建议用南杏仁更安全。如果咳嗽的厉害，可以加一点点北杏仁，比如南杏仁10克，北杏仁3克。杏仁富含油脂，这油脂就像润滑油，能滋润干燥的肺，同时它质地重，能帮助往上冲的肺气往下走，这叫降肺气。肺气一降，咳嗽自然就平息了。所以罗汉果润燥，杏仁润肺降气，就像一边给干涸的土地浇水，一边用工具疏松土壤，让水更好地渗透进去。这样一来，肺重新变得水润柔软，咳嗽也就停了。用法：一个罗汉果捏碎，取1015克南杏仁，用北杏仁不超过5克，最好捣碎，有效成分更容易出来，一起放进锅里，加水煮1520分钟。这汤水喝着，除了罗汉果的清甜，还有杏仁的香味，对说话多了、喉咙干痒、秋季干燥引起的无痰干咳是最好的选择。讲到这儿，大家可能觉得罗汉果太神奇了，想马上买来喝。先等等，我刚才讲的都是针对热咳、燥咳、痰热咳的情况。如果你的咳嗽不是这些类型，用了不仅没用，还可能加重病情。这就是中医说的药不对症，反受其害。哪种咳嗽绝对不能用罗汉果？风寒咳嗽。怎么判断风寒咳嗽？看这几个症状：痰是稀白的，像口水或白色泡沫；怕冷，身体发寒，想多穿衣服；脖子发紧，流清鼻涕；舌苔是薄白的，不口渴，就算喝水也只想喝热水。这种情况是寒邪束缚了肺，肺里是冷的，需要的是温暖和发散，把寒气赶出去。罗汉果性凉，这时候用它，就像往快要熄灭的炉灶里浇冷水，阳气彻底被浇灭，寒咳会越来越重，痰越来越多，病也会拖得更久。那风寒咳嗽怎么办？很简单，厨房里就有办法。用几片生姜，加几段葱白，葱的白色部分煮水，加少量红糖，趁热喝下去，让身体微微出汗。这叫辛温解表，用辛辣温热的东西把寒气从身体表面散出去，才是正确的思路。还有一种情况要慎用，脾胃虚寒的人，这类人平时容易拉肚子，肚子怕凉，吃点生冷的就不舒服。虽然罗汉果搭配陈皮、生姜能中和一部分寒凉，但长期大量喝还是可能伤脾胃阳气。
所以偶尔喝一次救急可以，别天天当茶喝。总结一下，黄痰、浓痰、喉咙痛、痰热咳，用罗汉果陈皮；感冒初起、喉咙痒、发热、风热咳，用罗汉果生姜；口干舌燥、无痰干咳、肺燥咳，用罗汉果杏仁；白痰、稀痰、怕冷、风寒咳，绝对不能用罗汉果。大家都听懂了吗？其实道理很简单，就是中医讲的寒者热之，热者寒之。身体表现出热的症状，就用凉的食材平衡；表现出寒的症状，就用热的食材温暖。我们今天讲的罗汉果一物都是治标的方法，就像救火，但真正懂养生的人不仅要会救火，更要会防火，怎么让肺平时保持干净清爽，功能强大，不容易被外邪侵犯。我给大家5个建议，这比天天喝罗汉果水重要100倍。第一，饮食清淡，少生痰湿。中医说，脾为生痰之源，肺为助痰之器，痰的根源在脾胃。天天大鱼大肉，吃甜食、冷饮、油炸食品，脾胃运化不了，就会变成湿气，湿气凝聚成痰，储存在肺里，肺就成了垃圾桶，稍微有点风吹草动就会咳嗽。所以想肺干净，先管住嘴，多吃五谷杂粮和新鲜蔬菜，饮食清淡，脾胃功能好了，自然不生痰。第二，早睡养肺气。凌晨3点到5点是肺经气血最旺盛的时候，也是肺自我修复排毒的时间。如果这个时间熬夜不睡觉，就是在消耗肺气和肺阴。长期熬夜的人脸色差、皮肤干，容易感冒咳嗽，就是这个原因。所以晚上11点前一定要睡觉，保证深度睡眠是最好的养肺方法。第三，保持大便通畅。之前讲过，肺与大肠相表里，每天要养成定时排便的习惯。大肠不通，浊气上逆，肺就会遭殃。怎么保持通畅？多吃富含纤维的蔬菜水果，多喝水，适量运动。如果便秘，早上起来喝一杯淡盐水或者顺时针按摩腹部，都很有帮助。第四，常做深呼吸。肺主气，现代人生活节奏快，压力大，呼吸都比较短促，肺的下半部分长期得不到充分利用，浊气容易淤积。每天找个空气清新的地方练深呼吸，用鼻子深深吸气，让小腹鼓起来，再用嘴巴慢慢吐气，把浊气全吐出去。这样一吸一呼，就是对肺最好的按摩和清洁。第五，调畅情志，莫悲伤肺。中医讲悲伤肺，过度悲伤、忧虑会直接损伤肺气。大家都知道林黛玉多愁善感，最后就是肺病去世的，所以要保持开朗乐观的心态，遇到不开心的事及时疏导，找人聊聊或出去运动，别把负面情绪憋在心里，心胸开阔了，肺气才能顺畅。大家今天从一个小小的罗汉果了解了中医对咳嗽的看法，还有养肺的根本方法。要记住，食疗方只是术，是需要实用的工具，更重要的是道，明白身体寒热变化的道理，从饮食起居情志上爱护身体，扶持自身的正气。身体是自己的，最好的医生永远是自己。别盲目吃药，别害怕身体的症状，学会倾听身体的信号，用老祖宗的智慧解读它，再用简单自然的方法帮助它。当你真正理解了寒热、阴阳、表里，就会发现健康其实很简单。咳嗽来了也不用怕，能分清是寒是热是燥，就知道该用生姜还是罗汉果。这就是我希望大家学到的东西。好了，今天就讲到这里，希望大家把这些知识运用到生活里，身体健康才是人生最大的财富。